嗨，大家好。继上支影片介绍完 Rhino MCP 和 Claude 的协作之后，这支影片将介绍其他种 Rhino 和 AI 的协作方法。在开始之前，我们先了解一下什么是 AI。目前市面上有的 AI、OpenAI 的 GPT、Google 的 Gemini、Anthropic 的 Claude， 或是 xAI 的 Grok， 都是生成式 AI。生成式 AI 是一种以深度学习为基础的人工智慧技术，能基于现有的东西重构，创造出新的内容。以模型架构来分类的话，目前常见的有4种 ：Transformer、Diffusion、GAN、BAE。不同的架构也决定了它们不同的推导方式，而 GPT、Claude 等市面上常见的模型多属于 Transformer 类型。接下来以 3D 空间及 Mesh 模型的流行来比喻 Transformer 生成式 AI 的推导过程。如果你是第一次听到流行，也欢迎参考我之前介绍的 Mesh 影片。我们可以把散落的各种资料数位化，想象成一种高维度向量空间中的点。在 AI 训练时，它会把组合起来有意义的资料修正、收敛并缝合成一张巨大的几何面。这就是流行，也就是 AI 的知识大脑。当我们用自然语言描述问题后，就像是在这张面上定出一个起始坐标， AI 会在这张流行上滑动，串联出相对合理的结果，最终再将这结果解码转译成我们看得懂的语言。这些修正、收敛、串联的过程是基于统计而非真理。过去的搜寻引擎是在空间中直接找那个点，生成式 AI 可以把点用立体的方式串联起来，因此才有办法间接地产生出原本不存在但符合这个流行规律的新资讯点，也就是生成的内容。随着科技进步，目前也有其他种模型框架在培养中。过往的生成式 AI 大部分是 LLM 模型，也就是单模态的模型，只能处理文字，但现在的 AI 不只能读取文字，也能读取图片、音讯，逐渐从 LLM 往 LMM 多模态的模型转移，可以读取理解的资料类型变得越来越多元。接着我们来了解一下结构化的资料和非结构化的资料。非结构化的资料对人类来说是很直觉、很好理解的，像是辨识照片中是否有猫，接电话时辨识是谁打来的。生成式 AI 很擅长制作这类非结构化的资料。结构化的资料就像 Excel 中的电子表格或 JSON， 有固定的格式，什么数字该出现在什么位置，要有怎么样的规则来描述，是一种相对较严谨、有明确定义、没有模糊空间的资料格式。使用生成式 AI 来处理结构化的资料是有一点危险的，因为 AI 会有幻觉问题。它是用预测几率的方法推论下一个字该出现什么，容易出现编造事实或格式毁损的情况，这在严谨的资料结构中是没有办法接受的。我曾经测试用生成式 AI 直接来处理字幕，字幕档是有严格规范，类似结构化的资料，每行的格式都有原因，而且不可更动，例如项目编号、时间码、内容。我请 AI 将字幕转成英文内容，或是要衔接字幕，这类需求请 AI 处理就很容易出错，因为字幕行数一多，它会有注意力缺失或随意推论的问题，造成项目编号和原本的不一样，或是时间码对不上。那像这样的任务其实就比较适合用结构化的方式来处理，也就是写一段有固定规则的传统程式来解决。当然，直接使用市面上现有的工具也是很好的选择。生成式 AI 产出的是比较通用、均值的结果，那也因为是几率推导的，所以每次产出的结果不会那么的一致，但有更多时候我们会希望这个结果是稳定、可控且正确的，因此会用一些约束的方法来配合生成式 AI， 降低幻觉，以提升结果的可靠性。除了在 prompt 制定规则、限制可参考的资料库之外，像是 Claude Code、Codex 或是 Gemini CLI 这类 AI 代理，也就是 agent 的工具，他们的做法是先用生成式 AI 理解问题后，写一段适合的程式，
让你的需求在结构化的程式环境里处理，也就是沙盒，最终再把结果转译包装出来给你。因此，降低幻觉的关键不是 AI 变聪明，是因为它把需要精确的那段工作丢给了程式来处理。同样，刚刚的字幕需求转到这样的环境来操作后，准确率接近95%。总结来说，生成式 AI 很适合将原本非结构化的资料转向结构化，也适合做程式码的生成。如果你希望结果是稳定的，可以试着将问题需求拆解、缩小，使用小工具来处理单一流程的自动化任务。好，讲完 AI， 大概认识完它之后，接下来看看有哪些方式可以让 AI 进入 Rhino 的工作流程。我将协作方法以人工操作的多寡来区分，以下分类并没有哪种做法比较高级或厉害的意思，差别是任务类型和需求不同，选择适合你的就是好方法。首先可以用截图加对话串回复，这样的流程是最简便也最直觉的。现在的 AI 可以比以前更读懂图片中的资讯，在遇到问题需要快速排除时很好用，是最低门槛也不需要安装任何插件的做法。接下来是直接请 AI 帮你生成 C# 或 Python 脚本，再复制贴上到 Rhino 或 Grasshopper 里执行，可以生成稍微复杂的逻辑外，脚本还可以存下来重复使用，而且是由你决定要使用的时机。另一种是可以汇出参考资料，在 AI 对话串中分析或计算，比如物件的坐标、面积、数量，请它帮你计算、分类、找异常值或整合成报表。接着，这边定义成自动化的分类是在资料传输流程上的自动化。MCP 是 Anthropic 在2024年推出的开放协议，让 AI 可以和外部软体沟通，将 AI 的手伸进到软体里。Rhino 和 MCP 的协作是前一支影片的主题，适合小场景和逻辑性高的即时建模。接着，如果你想绕过 MCP， 可以直接用 API 串联，呼叫 Claude、Gemini 或 OpenAI，让你有更好的整合和扩充功能。针对 Grasshopper 的操作，可以引用 Hops 元件呼叫外部服务，把服务串接到 API 后，回传到 Grasshopper 里。下一支影片将以 Grasshopper 和 AI 协作为主题，然后是智能化的分类。这阶段人为操作的部分最少，也比较不用逐步的下指令。Agent 的差别是 AI 自己规划步骤、执行和判断结果，你只需要在关键步骤确认和检查。Multi-agent 是多个 AI 分工合作，比如一个 agent 负责读取模型，一个生成脚本，一个做品质确认，最后整合输出。这个方向代表的是 AI 自主分工的未来。最后一个方法 Computer Use 是最接近让 AI 像人一样操作软体的方式。AI 透过截图看你的萤幕，决定要点哪里，输入什么。看着 AI 点选萤幕上的按钮还蛮有趣的，限制是速度比较慢，也比较不稳定。以上几种方式觉得不够用，想加强或更可靠，可挂载行为指引，像是 Skill 或知识库 Rack。除此之外，学习提示词工程、运算思维、上下文视窗管理，不管是使用哪种协作方法，都会有帮助。最后也可以 fine tuning， 用你自己的资料重新训练 AI 模型，让它对特定领域的理解更准确，但需要大量资料，成本比较高，目前对小单位的工作者比较不实际。除了以上分类的几种方法，现在也有软体直接把 AI 功能做在里面，也有和外部其他平台开发的产品协作的方法，像是做渲染、分析等，就不再赘述。最重要的一点是，要建立软体使用的基础知识。前面有些示范的指令或操作，其实在 Rhino 或 Grasshopper 里有相关的指令可以一键达成，或是有其他更直接和有效的方法。当你对软体的认知不足，很有可能会被 AI 牵着鼻子走，因为它给你的不一定是正确的解答。就算有 AI， 我们还是要学习和思考。这边也整理了各家的功能列表，目前的分类参考是大方向，不是很严谨定义上的分类，因为市面上有些类似的功能，但不同家使用了不同的名称，会有资讯很繁杂的感觉。从终端机、Computer Use、系统指令、行为指引、知识库到外部整合、Agent 和 Fine Tuning 与否，这边一次整理给大家做参考，降低资讯焦虑。
目前市场变化和版本更新得很快，几乎每天更新一版。这张表格也有可能会需要调整。使用 Agent 操作建筑工程类的任务，目前会让我有点害怕，因为会觉得像是在黑箱里作业。即使过程会有描述，结果也可以检查，而且人也会犯错。但在牵涉到金钱成本和安全的工作里，多一点人为确认的步骤，我觉得目前仍是必要的。建筑产业特别的地方在于，它既包含非结构化的创意设计生成，也需要精确的结构化资料，再加上充满各种变因的真实现场施工，最终才可以有一栋兼顾美观实用的建筑落成。AI 在建筑领域有很大的应用空间，同时也需要谨慎的使用。不管观看这支影片的你是什么行业，都希望这次的整理可以替你带来一点帮助。如果喜欢的话，请帮我按赞、订阅和分享。想大力支持我的你也欢迎使用超级感谢的功能。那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